WAP 的60积分还有什么妙用？我们来打开 WAP 看一眼。打开以后，点设置里面可以看到这个积分使用了1积分，还剩余60积分。WAP 的积分相对于早期的500积分，还有模型，到现在为止都已经缩水了90%。但是它的60积分其实还有很大的妙用。我们先将 WAP 关掉，然后在这些账号里面，我们来选择一个。切换上来，接着我们来实战一个项目，点击加号可以新开一个终端 ，WAP 就是以终端的形式存在。比如说我们要进入这个豆包的项目，要运行豆包-chat.py 这个文件，就可以复制这个路径，在 WAP 里面像终端一样 cd 地址回车以后，到了我们这个路径里面，接着按 Ctrl+Shift 加回车，这样我们就进入了对话状态，然后让它来运行这个 Python 文件豆包-chat， 用中文告诉 WAP 帮我运行一下。如果运行过程中出错的话，会缺少依赖，我们可以通过 WAP 小60积分去安装一些缺失的依赖，或者解决一些系统的问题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它里面的模型也非常的高级，可以看到啊 ，WAP 帮我们运行了这个文件，我们的系统没有缺少依赖，还打出了我们的博客地址超长me.online。接着我们就可以在这里直接终端的方式和豆包进行对话，发了一个 hi， 然后豆包给出了回复。运行完以后 WAP 自动检测到我们的 Python 文件运行完毕，给出了结论，交互是正常的，不缺少任何依赖，可以在系统里完美的去运行它。所以说我们在使用各种 AI 的时候，要在不同的环境下学会利用不同的 AI 去巧妙的快速的来调用，明白哪个 AI 可以胜任哪些任务。